十四只老鼠大搬家，目标森林深处，出发！十四只老鼠搬家啦！你看，大家每个人都背了一个包包。走在最前面的是爸爸和老九。爸爸他牵着老九的手，然后是老大、老二、老四、老三，还有爷爷奶奶。爷爷牵着老十，老十还太小了，他背不动很大的包，所以他只背了一个斜挎包。跟在最后面的是妈妈和老六。你看这边，在树桩上是老五和老七。老五和老七好像在看远方的东西，老八也想要爬上去看，他正在往上爬。现在是秋天了，叶子全部都变成黄色、红色、橘黄色的了，有很多都掉到了地上。嘿呦嘿呦，大家加油！哎呀！是谁差点摔了一个大屁股墩儿？是老六，老六又毛手毛脚的，差点摔倒了。老六经常摔倒的呢。奶奶在后面吓了一跳，哎呦，赶紧伸手去扶他。啊，老师现在是在爷爷的背上了，爷爷背着老师。前面大家正在爬一个很高很高的坡，爸爸已经爬上去了。爸爸爬上去以后，把自己的很重的背包放在旁边，然后回过头去拉老四。老大也快要爬到了呢，后面老八拉着老大的尾巴也在往上爬。这个戴蓝帽子的是老五，老五回头跟老七说。你别拉我的尾巴，自己爬嘛！老七还是要紧紧的拉住老五的尾巴。老五和老七他们经常在一起玩，也经常一起吵架的。他们旁边是老二，大力士老二正把老九拉上去，后面是老三帮忙把老九推上去。要是被发现，可就完蛋了。黄鼠狼是个大坏蛋，会吃掉我们。看，这是一只黄鼠狼。啊，十四只老鼠全部都躲在这边的灌木丛里了呢，它们一点声音都不敢发出来。爸爸、老大和老二手上拿着一根木棍，准备要保护其他的老鼠呢。老六很害怕，躲在最中间了呢。穿绿色格子衣服的是老六。老师也很害怕，要妈妈抱抱了。老七抓住，还差一点点啦！在最后面使劲拉的那个大力士是谁呀？是老二。老二妈妈还有爷爷在后面拉。绳子的另一边绑在对岸的石块上面了。老八早就过河了，他站在石头上面看着大家淌过小溪。老十也已经过去了呢，他也站在旁边看。老大要把老七拉上岸呢，老五拉着老大的尾巴在帮忙呢，爸爸背着老九。后面跟着的是老四、老六、老三和奶奶。他们过了河以后，就把背包放下来，然后来帮助别人。哦，哦，是猫头鹰在叫呢，千万要小心，要是能快一点儿找到新家就好了。小老鼠们还没有找到新家，但是天已经黑了。他们就躲在这边一个小山洞里面，先睡一晚上。
爸爸和老大没有睡觉，他们要守夜保护其他的小老鼠们呢。他们升起了一堆篝火，爸爸坐在篝火旁边，帮里面添柴，旁边晒了大家的裤子和裙子，因为白天的时候他们淌过那条小溪，裤子全部都湿掉了呢。其他的老鼠们都已经睡着了。哦，还有这一只好像还没有睡着，它是谁呀？可能是老六。总算找到了一个漂亮的大树根，就把它当新家吧。看，还有窗户呢。从洞里伸出头来的是谁呀？是老七。老七从洞里伸出头来往下面看，啊，小老鼠们都很喜欢这一个大树洞哦。他们把包包放在旁边，然后到处看来看去的。这边老五已经爬得很高了呢，老八也跟着要爬上去，老六也想爬上去，可是他又摔倒了。哎呀呀，老六要当心一点呢。大家齐心合力造新家，多多搬些竹子和木头吧。这边老八他爬到了竹子上面，正在看大家工作。爸爸正在用锯子锯竹子，锯个锯个锯个。这边老四和奶奶他们都抱了一大捆竹叶，抬头在看老八。奶奶说，你要当心一点，别摔下来了。这边的是老大，老大也在用锯子锯竹子，把它锯成一段一段的，就可以拿回家里去啦。戴蓝帽子的这个是老五，老五一个人扛着两根竹子，他旁边的是老七，老七也扛着一根竹子。哎呀，老七忙着跟老五说话，没注意后面，他的竹竿打到老六了，啪一下。哎呀呀呀呀，老二正在用斧头砍掉竹叶，他说，哎呦，老六您没事吧？这边是爷爷，爷爷也在用锯子锯竹子，然后老九帮忙扶住竹子。这个是老三和妈妈，他们抬着两根竹子，中间老十挂在竹子上面，他玩得可开心啦。一楼是大人的房间，二楼和三楼是小孩的房间，那边再造一个厨房吧。这个是爸爸，他手上拿着图纸，正在指挥大家。老五正在把一根一根的竹子用绳子捆起来，铺成一个地板。老九背着小老鼠洋娃娃爬上梯子，也要来帮忙呢。老大在帮老五铺竹子，这边老八和老六两个人合作，把拿过来的竹子递到楼上面去。这边是老三，他手上拿着两根竹子走进来了，外面也有两根竹子拿进来的，是谁呀？翻过来，是老四，老四是戴绿色帽子的，老四也拿着两根竹子要走到屋里面去。哎呦，这边竹子倒翻了，妈妈当心。老十一个人在玩木头玩具呢，他在用木头当积木搭高高。来来，歇一会儿吧，奶奶把茶端来了，杯子够不够呢？数一下一共几个杯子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，刚刚好十四个杯子。老二和爷爷正在把木头处理一下，待会儿就可以搭起来了。
水一直接到家门口，太方便啦。妈妈说，准备好啦。是谁在挥手发信号？是老四，老四在挥手发信号。这边老十，他蹦蹦跳跳的，一个人在玩。爷爷还在搭自来水管道，用绳子把竹片接到架子上面。这个是老三，老三在用布头擦这只大水槽，应该是用石头做的吧。奶奶拎着大锅来接水，老九背着小老鼠洋娃娃在旁边看，妈妈也拎了两个桶要来接水呢。流过来啦，流过来啦，我们的自来水流过来啦，水要来啦。是谁在树枝上哇哇大叫？是老五，老五站得最高。老七也爬在树上面看，老八站在架子上看水流过来。老六拿着一个木锤子也正在看呢。这边老二、爸爸和老大把第一块竹片放到架子上，这样水就可以通过这边哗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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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流下来啦。连小鸟也来看了呢。架一座桥吧，架了桥就能到对面去采果子了。咦，老三带来的是什么点心呀？啊，是面包。老三正在叫大家来，快来吃点心啦。老六已经在吃了呢。老十他趴在岸边往下面看，看瀑布哗哗哗哗哗往下流。这个是老五、爸爸和老大，他们抬着很重的木头的一边，另一边是老二、爷爷还有老四，他们要把木头放上去然后合在一起。老四手上拿着绳子，待会儿要把两根木头捆在一起做成圆木桥。老八和老七在下面玩，老八手上拿着网兜，是要去抓鱼吗？老七从独木桥上小心翼翼地走了过来，采来了好多吃的东西，有橡子、松果、山药和蘑菇。这一下就是寒冷的冬天来了，也不用怕啦。看，大家都在整理各种各样的果实呢。哎呦，这边这个核桃快要掉了，老九背着小老鼠洋娃娃赶紧扶住。这一边老三把一篮子树果果递给妈妈，让妈妈放到上面。老四把树果果装到筐里面。哎呀，老十他在偷吃，他在偷吃松果。老七拎着很重很重的橡子也要来摆好，老五正在帮忙整理劈好的柴。这边老六、老八和爷爷把山药也抬进来摆好呢。新家、桥和自来水管都造好了，大家辛苦了，来吃一顿香喷喷的晚餐吧。这边是爷爷奶奶，老八他拿了一个树果果递给奶奶吃，他旁边的老六不小心把面包掉在地上了，他摸摸自己脑袋有点不好意思，赶紧去捡。旁边老二正在吃面包，吃得很香。老二旁边的老五和老七又在聊天了。这边的是爸爸和妈妈，旁边的老九、老四还有老大正在听爸爸妈妈聊天呢。这边老十他想要吃面包，可是他够不到，老三帮他拿一个面包。孩子们都睡了，爷爷奶奶也休息吧。好宁静的夜晚呀。
讲。